经过上次的吵架风波，本山已经好久没有和女友一同出来露营了。也许是感情问题最终得到缓解，丈母娘要求的28万彩礼，他终于凑齐。今天那真是普天同庆，女友再次跟随他来到野外，跟随而来的还有狗子，我们给他起名叫做骚包。女友可不是娇滴滴的女王，能文能武，砍柴劈木，每次没少帮助本山。骚包在一旁可滋润了，他往垫子上一躺，感觉整个世界都与自己无关。他们先是给自己搭建了双人床，在上面铺好树枝。女友干了一下午活，感觉身体有些累，于是她躺下休息一番。也许是感觉冷了，狗子把她的蓝色小袄穿上了，这样一来，她就又可以在雪地里撒欢了。床搭建差不多了，接下来整理房顶。一根木头横跨，四周木头依靠其上，接触的地方用绳子或铁丝捆绑，尽量做到两边对称。两个人分工合作，一个人寻找树皮，一个人寻找树枝，将它们附着在房屋的主体框架上，房屋后面再安插上树枝。很多的木棍排列在一起，最终都用带树叶的树枝覆盖，这样私人空间就很隐蔽了。夜晚很快来临，骚包一天啥活没干，还累得快得很。女友躺下休息会儿，他也跑过去狗蹭，简直是仗着主人对自己的喜爱肆意妄为。留下本山一人在漆黑的森林中忙碌，真是听着伤心，闻者流泪。树上采集些树皮，处理好木柴后，随即点起大火。有了这堆火，女友就不用一直躺在宿舍里了。随手削2根签子，头部保持分叉，这样穿好肉后方便炙烤，不会出现转动签子的时候肉不跟着一起转。往地上这么一插，就可以一边干活一边烤肉了。色泽看起来很不错，看得我也想吃了。骚包那就更不用说，直接红眼病都犯了，一直盯着女友手中的肉。女友看不过去，给他分了一块。本来是想让他咬一口，一丝一丝得了，谁知骚包咬住就不松口，无奈之下，只得让他把整块都吃了。吃完了女友那边，他又把注意力放到本山这边来了。他开着他的远光灯，死死照着本山，人家本山才不惯着他，自顾自吃着，直到吃完骚包也没有捞到一口，这把他给气的。夜晚过冬还得需要很多木柴，本山吃完就没敢闲下来。弄完木柴又开始烧水，
雪地中抓起一把，也不管干不干净，更不管骚包有没有到处撒尿，火上一放就烧了起来。两人是举杯邀明月，对饮成三人，狗子也算人。夜空漆黑一片，他们相拥而眠，大火持续守候，直到黎明到来。骚包躺在主人怀中，舒服的双眼迷离。众人纷纷起床，各自劳作。林中有条小溪，狗子这算是找到了乐园。本山从溪中取来圣水，骚包他站在溪水中嗅来嗅去，好不惬意。有时候他会在雪地中狂奔，有时候他会站在高岗上往远处望。若是发现了狗熊啥的，他会第一时间警觉起来。本山从树上采来一块树皮，我以为他要用来点火，谁知他用来做成了一个杯子，杯子内部垫上油纸，倒上咖啡，倒入开水。原谅我的过错，原来这是一个过滤器，不错，很有创意。加些白砂糖，两人津津有味喝了起来。喝完咖啡，两人不做过多交代，拉上雪橇，直达老巢。